秋冬季节来临，不仅新冠疫情，流感要小心。近来呼吸道融合病毒 RSV 幼童病例也有明显增加的趋势。这好发于2岁以下的幼童，主要的症状包含咳嗽、呼吸窘迫。医生表示 ，RSV 没有特效药，建议家长照顾婴幼儿要减少触摸和勤洗手。 气温直落，天气真的转凉了。民众除了得面对新冠疫情、流感等2种病毒外，现在还有呼吸道融合病毒 RSV 的袭击，而且好发在2岁以下幼童，主要的症状包含咳嗽、呼吸窘迫。 对具有生命威胁性都是在12个月以下的婴幼儿感染到呼吸道融合病毒。那同时，这个病毒也是小朋友最常见会引起哮喘的这个病原体，会造成气道的一个紧闭，尤其是早产儿当然这样的一个族群它可能会造成一些生命上的危险。医师表示，呼吸道融合病毒无特效药，建议家长照顾婴幼儿，减少触摸。若要抱小孩前，一定要更换衣物、洗手，尽量避免到人多拥挤的公共场所。而国内新冠本土疫情连2天都掉到4万例以下。21号新增37196例的本土个案，其中新北市最多，新增6861例。另外确诊个案中新增78例死亡，死亡个案中最年轻的是一名30多岁的男性，没有接种过任何一剂的新冠疫苗，本身是有慢性的糖尿病史，有在服药。那这个他是在10月10号的时候，因为有头晕、酸痛，还有盗汗的症状，那到诊所这边进行快筛阳性确诊。另外新增中重症患者286例，多1例儿童重症 MIS-C。截至目前，国内5岁以下的幼儿衍生重症 MIS-C 的个案已经来到100例。虽然目前疫情仍在高原期，但看起来还是往好的方向走，也让各界人关注是否取消公共场所体温测量的规定。体温的量测，它在很多的这个指引里面都有，我们也要看这个整个推下去的时候，它的指引的相关的修改这些都在做准备当中。那适当的时候就会跟大家宣布。至于新冠肺炎何时调降为第4类法定传染病，确诊者居隔7+7是否有望调整？王必胜表示，到11月26号投票日时，应该都还没有到降级的程度，指挥中心仍在讨论中。记者为庄志成推报道。